忍住又开了个1.2米溪流缸，材料清单我放在结尾。造景时依然是精选的大块溪流石，底沙这次选择的是小的天然溪流沙。造景前贴好背景，装上灯。废话不多说，直接开搞，玩的就是一个真实。石头比较大，还是要放一个网格板的，避免受力不匀爆缸。首先老规矩还是先铺设底沙，底沙尽量前低后高有坡度，不够就再来一桶，铺设平整就行了。底沙也是整个鱼缸的灵魂所在，再一次的摆入主食就行。这个随意发挥，怎么好看怎么来。其实我摆了好久，右边摆完摆左边，开缸其实就是在创作，没有摆出来谁都不知道怎么样。让我们一起看成品吧。就弄个这整了1个多小时，大家就凑合看看吧。这个主体结构灵感来自于这个壁纸。话不多说，咱们直接加水开整。这石头没洗，直接进缸了。接着加水冲洗一下，建议大家入缸前清洗更好一些。看看这水就是没洗石头的结果。如果想快速清澈，可以直接抽掉重新加。我没抽，想试试这个过滤给不给力。水其实晚上没1小时就清了，底滤还是牛的呀。就这水都可以整上2口了。兄弟们，你们看整点啥鱼好呢？